我们不生产段子，只是新闻的搬运工。各位吃瓜群众们，大家好，我们为您网罗全球最有趣的新闻段子，欢迎收看在每周日晚上7点半播出的深吐槽。今天是美西时间2023年11月19日，我是主播 Serena。佛罗里达州一名男子在被警察看到在死附属身上拉屎后被关进了酒吧。根据皮尼拉斯县治安官办公室的逮捕证词，该男子位于街道中央。周三，克里尔沃特贝尔彻路和柳树步道交叉路口附近发生了一起涉嫌的事件，鲁迪威尔科克斯被捕并被指控暴露生殖器官。证词称，下午5点20分左右，克里尔沃特的一名警官看到这名45岁的男子在一只死负鼠身上排泄，他的裤子脱了下来，背部暴露在外。威尔科克斯没有已知的住所，据称他在交通繁忙的时候，在驾车的公众众目睽睽之下做了此事。在米兰达事件后接受警方采访时，威尔科克斯否认了这些指控，并表示该警官看不清。然而，警官却发现了物证。报道称，在现场证实了这些指控。威尔科克斯仍被关押在皮尼拉斯县监狱。2022年8月，上海市国家安全局破获了一起针对我党政机关工作人员的间谍案。涉案人员董某是一位90后，曾在上海某大学读研，研究方向是产业经济学。2019年，董某毕业后在某党政机关下辖区研究所内工作，因为刚刚入职，月收入大概8000元左右。单位和住所2点一线，朝9晚5的工作生活也有些枯燥，但董某也渐渐习惯了。半年后，这种简单平静的生活被一场精心设计的偶遇打断了。董某下班回家，刚要进小区，一个老外拦住问路。董某正好知道他要去的地方，索性好人做到底，一直把老外带到了目的地。老外表示感谢，邀请董某周末去酒吧喝酒，还加了微信。不知不觉中，董某就把诱饵吞了下去。因为搜集的资料都是网上公开的，董某也没什么心理负担。后来老外的要求越来越直接，索性让董某直接写好报告给他。随着交往深入，国外间谍对董某的指导也越来越细致，甚至还帮他规划了人生目标。在国外间谍指导下，董某考取了公务员编制。在单位里，董某表现得很积极主动，得到了领导的赏识，能够参与重要工作的机会也越来越多，使得他得到了更多接触单位内部重要核心资料和数据的机会。上海市国家安全局针对该案迅速采取行动，控制犯罪嫌疑人，固定关键证据，消除了重大的失窃秘密隐患。2022年11月，上海市第一中级人民法院以间谍罪判处董某有期徒刑4年9个月，剥除政治权利1年。据大话新闻报道，10月9日上午，家住江西新干线城南某小区的刘女士来到新干线公安局报警称，其放在车内的2000元现金被人偷走了。据了解，就在前一天，刘女士在傍晚下班后将车停放在小区地下停车场。第二天早上准备开车出门时，发现车内现金被盗。前一天我在车内放置了1万元现金，早上查看时就只剩8000元，我的车也没有借给过其他人使用。办案民警来到案发现场，通过侦查摸排、循线追踪，发现这是一起流串拉车门盗窃案。据监控画面显示，当天晚上有4人通过地下停车场入口步行至刘女士停放的车辆附近，几人附近徘徊几分钟后拉开车门进入车内。警方通过4人面貌特征，确定了4名嫌疑人在作案后已往霞山方向逃窜。10月13日，在峡江警方的协助下，办案民警成功将曾某、席某、周某、彭某等4名嫌疑人抓获归案。据嫌疑人交代，4人中有数人有盗窃前科，近期因手头拮据，想搞点钱花。几人商量后，选择来到离家较近的新干线作案。案发当晚，4名嫌疑人打车来到新干线，随机选择高档小区地库。几人采取随机拉车门方式，发现在受害人刘女士的爱车位上锁，其车内盗窃现金2000元。起初，几名嫌疑人发现刘女士内存放了1万元现金，嫌疑人却掩耳盗铃般的只盗窃了3000元。而后，几名嫌疑人经商议又放回1000元到车内。当民警问起嫌疑人为何又放回1000元时，嫌疑人答道：“我们懂法，只有偷了2000元以上才会触犯刑法，我们不偷这么多就不会被刑事拘留。”
目前4名嫌疑人已被新干线公安局据依法刑事拘留，案件正在进一步办理。肯尼亚一冒牌律师被警方拘留。据报道，这名名为布莱恩·姆文达的肯尼亚男子没有接受过任何法律教育或培训，但他盗用同名律师的身份，作为辩护律师，接连在治安法庭上、上诉法院和高等法院的26起法律诉讼中获胜。据了解，姆文达曾登录肯尼亚律师协会内罗毕分会官方网站，一同篡改了一名同名律师的账户的详细信息。不久前，真正的律师布莱恩·姆文达恩特维加发现自己无法登录自己的账户后，联系了律师协会，这个谎言才最终被揭穿。姆文达目前已经被警方拘留并面临起诉。尽管当局对此很愤怒，但许多民众纷纷表示这位冒牌律师令人印象深刻，并认为可以将他的故事拍成传记片。其他律师应该为让没有上过法学院赢得案件的人而受到惩罚，给这个人一个荣誉法律学位。我确信他会为自己辩解，以免被捕。近日，云南永善小偷入室行窃惊睡潮，鼾声太大，惊醒房主。8日凌晨，唐某在家中带着孩子睡觉时，被一阵鼾声惊醒。随着鼾声越来越大，他忐忑打开房门，只见一陌生男子躺在房内地板上睡得正香。唐某悄悄通知警方和亲人，随后男子被民警控制。经查，男子杨某某于2022年因盗窃入狱，今年9月刑满释放后又重操旧业。当晚，当其发现唐某家窗户未关，便翻窗进入，准备等其熟睡后再盗窃，没想到太困睡着了。目前，犯罪嫌疑人杨某已经被刑事拘留，案件正在进一步审理中。好了，以上就是今天节目的全部内容。如果您有什么有趣好玩的新闻素材，请在评论区留言。喜欢我们的节目，请点赞分享。我是 Serena， 我们下期节目再见。